咳嗽、打喷嚏都不漏了是吧？不漏了，走路会漏吧？除了还好没有。啊，那就行了。你这花了多少钱？没付呀，我这是医保卡呀。蛮好的。对呀，那这种是蛮好的。不花钱怎么好？你躺下看一下伤口，好吧？伤口没什么，长蛮好的。以前是尿道太松了，所以它漏尿了，就先帮你刹车要拉紧一点点。这样就是你们这里的医保，我们那边吃的做床铺的那个费不进医保的，你们这里都进医保的。你等于做个尿失禁1分都没花，都结束了。对呀，我1分没花，1分没花，但是其他事情我跟你讲一下。你的阴道呢伤口长好了，但是阴道壁长得有点薄，讲通俗一点，胶原蛋白不太够。我给你开一个雌激素的药膏，你隔天塞一个就可以了，好吧？隔天塞一个，其他你就该干嘛干嘛。谢谢文医生。不客气，啊，挺好的啊，好吧，再见啊，有问题过来啊。